戒酒课堂，这里最专业的戒槟榔、戒烟、戒酒知识。关注我，让你戒除各种不良嗜好。56岁的于先生在半年前的时候出现刺激性干咳，当时是一阵一阵的。由于自己爱吸烟，所以一直以为是支气管炎，没想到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于先生的咳嗽不仅没有好转，反而越来越严重。妻子反映，最近1个月他开始出现可白色泡沫状痰，可以发现痰中带血。为了进一步检查，于先生在妻子的陪伴下来到医院。通过检查，医生很快发现，导致于先生咳嗽、痰中带血的元凶可不是普通的支气管炎那么简单，而是肺癌所致。遗憾的是，由于一拖再拖，被发现的时候，于先生已经是肺癌的晚期。医生说，对于像于先生这样长期吸烟的人群，一定不要忽视咳嗽的症状。有些咳嗽症状虽然不严重，但很可能是肺癌释放的信号。碰到这样的咳嗽，最好去检查肺部 CT。阵发性刺激性干咳常常是早期肺癌的症状，这个时候咳嗽的症状可以不明显、不典型，甚至很轻微，但是越是这个时候越容易被忽视。欢迎留言评论，今天说到这儿，关注我，每天为你分享最专业的戒槟榔、戒烟、戒酒知识。